大家好，我是美食阿鹏。好多朋友在家炒芹菜时，不是焯水，就是直接下锅炒。其实这样做都不对。芹菜焯水，营养容易流失，直接下锅炒，不是炒不熟，就是炒老了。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小秘诀，炒出来的芹菜清脆爽口，营养不流失，好吃不塞牙。把整理好的芹菜切成两厘米的长段，切好以后放入盘中，往里面加入一勺食盐，再倒入一些清水。洗蔬菜时可以加入一些食盐，这样清洗得非常干净。芹菜清洗好后，控水捞出，放到一旁备用。再准备一根削好皮的胡萝卜，切成厚片，再改刀切成条。切好以后，跟芹菜放在一起，锅中水烧开，把芹菜和胡萝卜放入蒸屉里面。芹菜蒸一下，可以去除生味，还可以软化纤维，而且营养也不会流失。把芹菜胡萝卜平铺均匀以后，盖上盖子，大火蒸上一分钟。这时候我们再准备一些新鲜的蘑菇，掰成小朵，再准备一个碗，碗中打入三颗鸡蛋，再用筷子充分的搅散备用。接下来再切点葱花，然后再切点蒜片，全部切好放入盘中。这时候我们的芹菜已经蒸好了，先把它盛到盘子里面备用。再利用蒸芹菜的开水把蘑菇倒进来焯一下水，水开以后再把蘑菇焯水一分钟。把焯好水的蘑菇控水捞出来，用力挤干上面的水分。蘑菇整理好以后，跟芹菜胡萝卜放在一起。接下来起锅烧油，油热以后把鸡蛋液倒进来，最后把鸡蛋炒熟炒散，炒好以后先盛到盘子里面备用。再次起锅烧油，油热后把葱蒜放进来，开小火炒出葱蒜的香味，炒香以后把蘑菇、芹菜、胡萝卜全部倒进来，把三种蔬菜炒至混合在一起。炒好以后加入一勺食盐调味，再加入适量的生抽，再加入适量的蚝油，再加入适量的松鲜鲜、松茸调味料，可以轻松代替鸡精、味精。它的配料相当干净，让全家人吃着更安心。最后把炒好的鸡蛋放进来，开大火翻炒均匀，让所有的食材炒至融合在一起。哇，简直太香了！炒好以后装入盘中，就可以美美的享用啦。一道鲜香味美的芹菜素小炒就做好啦，真的是既下酒又下饭。喜欢的话一定要收藏起来哦。喜欢我的视频，记得点赞、关注、评论、转发。点击我头像可以看到更多美食教程。下一个视频再见。